李嘉宾号称是有名的风水师，在节目里面开始大放厥词。他说北京的家庭、北京的酒店、北京的餐馆都没有冰箱，自编自导自演，就跟以前有人说大陆人吃不起茶叶蛋，大陆人吃不起榨菜，还有说因为蛋白质不够，晚上要去抓田鼠来补充蛋白质的，还有说高铁上面没有靠背的，还有说大陆人都要喝着五粮液来借酒消愁的，各种的奇怪的言论都在绿营的节目里面充斥其间了。其实真实的情况，全世界所有的冰箱80%都是大陆制造的。大陆的冰箱、大陆的空调、大陆的电器用品，现在在全世界里面占了最大宗。